Hello, Jason，오탕조비오메데토，生日快乐！大家好，我是陆超 ，Jason 小朋友生日快乐，Happy birthday to you，真好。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今天是你的生日，今天是你的生日，今天是你的生日，我的朋友，Hello，我很高兴被邀请到能来到这么盛大的 party 上面。那么，Jason 生日快乐！祝你在新的一年里赚更多的钱，走上人生巅峰和想要幸幸福福的继续走下去哦。陪着你喜欢的人继续坚持你热爱的事情，生日快乐！生日快乐！我是韩云杰，今天是你生日，祝你生日快乐。因为时间原因不能来你的生日 party，很遗憾。在这里录个视频，我和我的猫默默来祝你，在接下来的日子里面开开心心，身体健康，和楚月幸福甜蜜，长长久久。下次有机会见到你。再聊，生日快你在拍？你，Happy，你跟我们坚哥说句生日快，Happy，Happy，跟我们坚哥，哎呦，说个生日快乐，Happy，生日快乐。阿斌，配合一下，看镜头，生日快乐，江哥，鼓掌。阿斌，喜欢江哥吧？喜欢，哇，真乖，宝贝。他都恨死你了，哎呦。亲爱的 Jason 同学，这里是群主发来贺电，祝你生日快乐。然后很可惜这次不能去参加楚月为你精心准备的生日 party 了。回想起上一次我们强强联手的欢乐时光，其实我是就是其实是很想可以去参加，然后估计这次可能会搞得更有意思吧。然后希望你玩得开心，希望大家都能玩得开心。也希望你在接下来的日子里，不管是生活、工作、感情，一切顺利。最后，Happy Birthday！一、二、三。
记得2000年的夏天，一起躺在海边聊天，发现有你在我身边，整个气氛悠闲，仿佛全世界都在看着我们手牵手一起走向远方的夕阳。你的头靠在我的肩膀，好像天堂就在我的心房，给你的爱情付出越多越舒畅，怎没想。嗨 Jason， 你看到我头上的字了后，这就是这个视频的主题。首先呢，我的出镜要感谢 CCTV、MTV、NBA 的联名播出，感谢你的经纪人楚月，让我冒着生命危险，在这1000瓦辐射下给你录视频。这目的只有一个，是为了祝你生日快乐。话不多说，只祝你吃饭大鱼大肉，唱歌楚月伴奏，日进斗金不够，敢与乌龟比寿。还有就是楚月长得太好看了，继续保持，祝你们俩幸福快乐。生日快乐，祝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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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生日快乐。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you. 生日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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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生日快乐，生日快乐。生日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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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生日快乐。王仁杰生日快乐，这个没有美颜，我要赶紧说完。祝福你新的一年里身体一定要健健康康，想做的事情都能做成，想吃的东西都能吃到，想去的地方都能去，啊，身边在乎的、你爱的或者爱你的人都能好好的。然后，听说这个要抽3个人是吧？选我呀，王志坚，选我呀！祝你生日快乐！掐起酱的不定时更新。没错，这个就是我的电影处女作。生日快乐，王志坚。你说人长一岁啊，这越长越年轻，这是怎么回事呢？真的是令人费解。你说又长得帅，又有钱，有房有车，只能用2个字概括你了，完美。希望你呢继续保持。然后呢，我看得出来你有这个变胖的潜质，所以你要努力。我再插播个广告啊，一会儿好像听说要评选，还要送礼品，所以呢，你看着办呗。身体要注意，你也要共勉共勉。别扫兴，提前先别那个。我主要是工作，别太熬夜。工作忙，对这个高一强烈，咱们得注意注意。真的。引以为戒，引以为戒。好了，那现在进入正题吧。好。好了，这个我儿子要过生日了，那么这个季少有什么话想对他说的吗？
在除了就是大家说的生日快乐以外呢，我衷心的希望他女朋友以后能多给做做午饭，少在楼下食堂买一些不健康的这个油炸食品。是哪一个女朋友？就是目前跟他住的这个女朋友。叫什么名字？好像姓楚啊。好的。他姓姚啊，他姓姚哦，他姓姚啊，那个姓姚楚的这位同学。好的，那我也没什么可说的了，就祝我儿子天天开心，然后天天进步，爸爸永远爱你，就这样，谢谢。比心，我也录进了。好。Hello， 佳儿，你最近怎么样啊？你赶不上你生日了，给你在这儿录个视频，祝你生日快乐啊！顺带提醒你一下，再不给我发信息，咱这友谊的破船就要翻了啊 ！Hello， 舰队，生日快乐 ！Hello， 志坚，祝你茁壮成长，长命百岁，下回上海见！上海见！生日快乐，志坚！回来一起打球哦。当我把想法画在课桌椅，为了追到你买了新的 Nike。 哎，时间过太快了，这一转眼咱也在奔三的道路上一去不复返了。就祝你每天都开开心心的，然后让自己变得越来越强，越来越好。Happy birthday, Jason. Jasune, hope you have a great birthday, my brother. Have a good one. My dude, Jason, I want to wish you a very happy birthday. 28 years ago today, the world was blessed with your presence. It was Kobe Bryant reincarnated in the Chinese version. And I just want to say happy birthday, dude. And each day that you get older, you know, you're gonna get like me, you're gonna need some glasses, and then see, you're gonna get these little marks here, and life is pretty much downhill from there. I'm just messing around, but by the time you're watching this, I'll probably be right beside you saying happy birthday again, so see you soon. Happy birthday, yeah, man.